雨都下了半个月了，再不停还怎么打仗？我们急关羽也急，我们怕什么？将军，将军，我刚才去江边发现江水涨得很厉害。涨水了又怎么样？这里地势太低，我们必须将营寨挪到高处，不然水再往上涨我们就危险了。一派胡言，营寨岂能随意移动？如果关羽趁势来袭，我们怎么办？关羽已经移军高处了，你再扰乱军心，我就杀了你。啊！你说的对，明天一早我就把军队移往高处。父亲，我们在陆地作战，弄那么多船干嘛？我要掘开堰口，水淹敌军。何时行动？今晚。绝地了！江水绝地了！成河。投降啊！快走！庞德，还不投降吗？少废话，有种就过来和我较量！